抬身，肚子给它破开。啊靠！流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海参一定要给它。哦好，好哦好，哇！把它肚子一定要给它摘干净了，去掉。哎，这样子的海参才是正经的，对不对？宰杀成功，煮上它。小红心，小红心给我一个呗。别，称王。哎，哎呀，这称王把它这个地方给它摘掉，就是如果说你没有处理的话，肉很多，知道吧？这样子给它翻过来，然后把这个给它去掉就可以了。嗯，就可以感觉到有点那种沙沙的感觉。哎，我拿了个抹布，不拿个抹布的话，感觉不好，不合适。嗯，啊，擦一下也可以的。待会儿吃它，成王，这边处理。猫眼螺，黄，看到没有？黄，是它的黄，你知道吧？不要说它是别的，黄够不够黄？对吧？一定是黄。嗯，小曼哥，给个双击，双击。嗯，哎，来条鱼，黄鱼。有点烫，哇塞，嘿，哎呀，这黄鱼，哇，黄鱼肚子，哇，哇，哇，肚子可嫩呐。好喝，你知道吧？你习惯上吃鱼，就是有点太烫了，不敢拿。我想拿起来给你们看一下，这鱼肚子里面有好东西。给个，哇塞，这黄鱼，哇，呵。这黄鱼漂亮，哦，好，我得吃黄鱼肚子，这黄鱼肚子香，我够不着啊，都掉了，咦，吃一口黄鱼的肚子，我跟你说，你才知道这世界叫多么的美妙。嗯，不配，好吃。来上一锅，嘿，我操，哇，好残忍。都带死了，黄鱼，哎呀，八爪，老抽，多放点老抽不要紧，哎呀，老干妈放一点呐，对不对？我都忘了，醋，
看我放的醋是不是会放很多？你不要担心，不会酸。主要就是炖15分钟。哎呀，我靠！完了，这海参没有杀，我一会儿把它杀了。哎呀，加点水。哎，炖15分钟哈、啊。你主要，我来教你做黄鱼。哎，哈哈，煎一下。哎呀，两面煎一下，加上葱姜蒜，再加其他的。哎呀，鲍鱼，哇塞，够不够大？这鱼尾巴老是会崩到你，啪嗒一下，好烫，好难受。哎呀，做鱼，待会儿我告诉你听，这鱼这东西特别的好，明白吗？倒上水之后15分钟，然后你就可以开蒸了。关键是给我，我。这个就是那个大绿背，你知道？哎呀，这个吃不了什么东西，你别看它大，你知道吧？它吃的东西就一点点，会不会嘎到手？我在担心这个问题。一打开，你就会发现两房一厅，还有客厅。这边还有一种毛，放在里面给它轻轻的一烫，一会儿就好了，明白吧？然后呢，盖锅盖，给个双击，猛戳两下，煮熟了。来一个，你要听话，我就温柔一点对你；你要不听话，我跟你说，我就刷你哦。我跟你讲哦，爆头，这不是大米啊。美。给它双击啊，仔细吃，放点配菜，好吃的吧？我喜欢吃辣的，方便。哎，啊，有点烫，鱼头掉了。怎么可以说鱼头要掉？我最喜欢吃的就是鱼头。哎呀，鱼头是最香的，鱼头也是最好吃的，你知道吧？你要喜欢吃的话，你就给我双击一下。这是那个黄鱼，吃肚子，黄鱼肚子里面有块肥膘。我给你看啊，这块肥膘，这可不会是脏东西，这是很有硬，我怕它掉了。哎呀，香螺肉，哎呦喂，吃香螺肉比较省事儿，你知道吧？就是。不像海螺那种，哇，这是那个黄，知道吧？很香这种，我们必须把它给摘掉，然后扔到嘴里来。这就是那个香螺肉，看到吧？哎呀，好吃，香螺是什么东西都不用摘，黄一定要给它扔掉，扔到我的嘴里来。别生气，行不行？